民众当然抢拿小猪，小猪真的是供不应求。但是民进党的北市议员，好，他们也做出了一个新品的小猪，大家看到了是限量版的黑猪铺满，而且它还有主题曲哦，叫做《我的热情好像一把火》，我的其实就是 O D 的意思。那么小猪的旋风呢，烧到了国外，今天《华盛顿邮报》也大篇幅的报道现在台湾兴起的这个运动，而且还形容蔡英文像济弱扶贫的女罗宾汉。低调啦，我爱低调啦，你是怎？为了抢拿小猪铺满，连议员都豁出去，连摔跤也不在意。安尼无够啦，两百只要哪有够？一早啊，可唔免几分钟啦吼。蔡英文的小猪铺满太受欢迎，供不应求，现在还得各县市党部自己想办法。北市党部干脆发挥创意，推出北市限量版。民进党没有黑金，民进党只有 OD， 他们有 OD， 我们有 OD 啊。打算定做80,000只黑猪，取其台语谐音 OD。我的热情啊，好像一把火。小猪炒热选情，旋风也吹到国际上。《华盛顿邮报》报道，蔡英文的小猪铺满，让底层农民或劳工阶层自觉有力量，可以抗衡执政大野狼和马英九对抗。报道还形容蔡英文也因此从精英形象转变为扶贫济弱的女罗宾汉。我不会设计吗？那么虽然，在以前罗宾汉有做过同样的事。但是现在我们要透过社会的制度的改革，跟我们整体的政策的形塑，来达成这个公平正义的目标。1123正式登记参选，蔡英文也会搭配满天小猪气球，搭着小鹰巴士到中选会去。小猪已经变成蔡英文2012选战代名词。下列新闻，杨秀金嘉义。